市长，你知道这是什么菜吗？啊，他压一下小米菜，我那个这通常就带斗笠，为了让菜谱插上罗曼苗。斗笠的浇水，斗笠的。那么水啊！当家人农夫跟民众拔钢筋，视察南港，柯文哲抛新交通建设，要盖隧道，连接南港车站到生技园区。这个事实上，我们跟中央研究已经讨论过很多遍，预算你8亿早就编好在那里，只是因为过去因为环评的问题啊，一直卡住了，所以我们事实上中研院长也有跟我讨论过，所以。隧道应该，我自己认为是应该要做的。从忠孝东路直接穿过小山坡，把尖峰时刻半小时的车程缩短到只要10分钟之内。因为安怎呢？这边是拢家人那边来，因为家人比较顺路嘛，所以遐有干那迄个停下了，就拢袂再停。对，那个东西门路计划哦，要求林副要定期开会，把各局势问题全部在里面报一遍。里长的抱怨，柯文哲仔细听，要收服地方心。因为2018保卫战，不仅绿营可能名单有美女文化部长郑丽君，蓝营更是大车拼，蒋万安、郑丽文等人之外，传出有大黑马，是一名柯文哲的一届友人。你有听说你认识的人？好了，谢谢喽，国民党合作，大家谢谢。来，我们准备过马路哦。今天不谈，今天礼拜天不谈政治哈。又是一个素人，吸引多少的所谓的我们蓝营的票，或者是中间选民的票，我个人是有一点迟疑了。蓝营想尽办法收回首都，柯文哲假日跑基层，稳扎稳打拼连任。记者薛淑华、陈佑文，台北报道。